又到了注册空调安装的季节了，如何安装才能解决你的3大疑惑？现在广东的天气，地面温度基本上已经接近40度了，行情又差，基本上挂逼多，没有注册空调，根本就坐不住，也休息不好。安装这个注册空调，无非就是3大疑虑：会不会烧电路板、发电机、锂电池？如何能给它避免？这一个就是我的锂电池了，我是单独给它装出来的，万一有自燃的情况，给它踹掉就行了。没有哪一个厂家敢说它的电池100%不会自燃的，万一自燃了，就算是有保险的那种，它也是只赔锂电池，它不会赔你的车的。然后这个是我的原车电池，上面这个就是隔离器，也就是说我这个原车电池跟这个锂电池它是分开的，属于是2套电池系统。像这个锂电池啊，不仅担心它自燃，最关键的是，如果说它出故障了，那就相当的麻烦，你连着火都着不了，而且你走售后的话也是相当的麻烦的，你可能几天都干不了活。我是不建议大家把这个原车电池给替换掉的啊，毕竟这个锂电池一出故障，你叫救援是没有用的，必须要把这个锂电池换掉，你的车子才能正常行驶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这个隔离器的作用是什么啊，充电的时候它是先充原车电池，满了之后再充锂电池，然后我们用电的时候呢，它是只用锂电池的电，原车电池的电不用，它是自动调整的，不需要手动去操作。还有最关键的是，这个电池坏了不影响我们正常行驶，那个电池坏了也不影响我们正常行驶。像我这样安装，这个电压也稳了，出门在外打不着火这种情况，以后也再也不需要找救援了。虽然说贵了好几张，但是实际长期使用下来，绝对是很划算的。